像这样的大好河山加什么音效呢？有两种情况，有人和没人的。先看有人的，比如说我们在旅拍当中有人物穿插到这种我们拍的风景当中，那人物出现的时候啊，我们就配那种 hit 音效。我们在音效库1的 hit 文件夹里面，分别用 on the turn hit， 也就是低沉的 hit、incision hit 关键的 hit， 或者是 turner hit 管道 hit 来搭配人物出现的时候的镜头。比如说人物表情出现的时候呢，我们用这个 under turn hit， 我们可以铺2个音轨。然后呢，人物的手部动作我们可以用这个 turner hit， 就是管道的这个 hit。然后在人物的闭眼的这个表情呢，我们可以用 incision hit， 也就是关键的那种 hit 啊，把它搭配一下。然后音乐呢，我们就可以去用这种 feelings 或者充满希望的音乐来铺底，然后加一点这种拟声，比如说风吹过沙漠的声音，这样就形成了这么一段有风景又有人物的这种开场的镜头。我们来一起听一下。那如果像这种全是风景的航拍镜头呢，给大家一个小技巧，就是没有人物，光有风景，那么我们怎么办呢？我们先搭配底音，比如说这里我放的是充满希望的这个音乐啊，充满希望这个音乐，然后在这个无人机飞过某个物体的时候，比如这里是飞过了树林，对吧？飞过树林顶端的时候，我们可以配一个后视音效。我这里我选择的是 machine 后视啊，可以在我的音效库1里面找到这个音效 machine 后视啊，机械的这种后视。然后呢，在阳光出现的地方啊，看这个空镜出现了阳光，有阳光了，我们也要配上这种光芒的声音啊，我们大家听一下光芒的声音。然后过来以后，从这个云雾中啊穿过来，又是一个航拍镜头。那云雾穿进去的话，我们也可以用一个这个后视，就是 underwater 后视，就是在水下的那种后视，来增加这种过渡的感觉。所以我们看到 hit 这个音效啊，可以在人物出现的时候，加强一下它出现的那种效果。其实我们在很多电影，比如说恐怖片啊，或者是重要人物出现的时候，我们都可以看到这种 hit 音效，咚一声来加强人物的这种出现的效果。那没有人物，光有纯风景，我们也可以搭配相应的音效。比如说刚才这个地方就是无人机掠过树林顶端，我们可以加一点那个后视音效，增强一些代入感。然后光芒出现的时候呢，我们也可以加一点这种光芒的音效，这些都可以在我的这个音效库里找到。哦，对了，我的音效库呢今天要更新，然后在拟声音效库里面我会更新120多种脚步的声音，比如说走在沙滩上啊，走在地板上啊，或者走在草地上啊，都有不同的声音。那在这个音效库里面，这个拟声音效库里面就可以找到。好，我是秋实，感谢收看今天的每日一经，我们下期见。